地震！主播护住，来聊天室握住主播的手，来握住了哈，来主播稳住呢，有握哈 ，OK 哈，不好意思，这真的有点油啊，真的不好意思。我不得不称赞，其实台湾的房子做得很好，就是那么大的震度，房子还是很稳固，我觉得很厉害，真的很牛逼耶。虽然我住24楼，就是很晃很厉害，但我就是很坚信不会倒，这不会倒，这肯定不会倒。我们相信台湾，做不好的都倒了，剩好的，那我只能说剩很多很好的嘛，对不对？我前几天有看到新闻，说太鲁阁是不是不能逛了？其实我觉得很可惜，因为我之前有去过太鲁阁，觉得蛮好看的，就真的就是很震惊，就是我们要贬低，就是比较这些景点，那个10分瀑布好像不是这样的，10分瀑布10分瀑布呢，我觉得呢是好看，但它就只有那一个瀑布啊，我就觉得有点意犹未尽，你知道吗？就想看更多 model。这太鲁阁就是很多，就是这是什么鬼斧神工啊！哇，这是大自然的杰作吗？哇，好漂亮啊！这个洗头来拍一个大的那种感觉，你知道吗？可是这个瀑布就是。可以走了的那种，你知道吗？花老半天去那看5分之多。你说瀑布吗？对，瀑布就是这样子，而且你还要一直走那个楼梯，一直走，我走下去，走回去。各位，这我就要说一件事情了啊，这是我朋友拍的，大家就给你们看一下，差不多就那样。我不知道是我自作多情还是怎么样，就我在拍的时候就这样。然后隔壁有个人说：“你好可爱哦，这样子。”（括弧是女生）是我吗？是我吗？因为他就很明显就是转过来，就在我耳朵旁边说，我想说，是我吗？是我很可爱吗 ？Oh my god！ 我在想是我吗？是说我吧？对，没错，你是被女生称赞就是，谢谢姐妹，客气。然后这边不好意思，我问一下，有那滑鼠垫吗？这边 Twitch 送的滑鼠垫，你们要吗？抽，我是认真的，你们要不要？我真的可以给你们，如果你们想要的话。我就怕你们只是讲而已，然后根本就没有要。主播亲手摸过的，来挺一下，来50块竞标，来喊价，来我们现在来喊价，48、70 ，OK 100，你们乱喊，没心，根本没有想要。来这个吃完的糖果包装，里面什么都没有，有没有要？来空无一，来很可爱，哇，好香，闻一下。抽垃圾是不要的东西，不是真的垃圾。拜托，那也不是真的垃圾啊！你们知道，这都是我保存的很好的珍藏品，被你们说垃圾，多难过啊！我在香港，我真的不能这样开台。我在香港，我都会被我爸骂。几点了，那么吵？然后来听到这样。我爸真的是这样子的。我有录下来，我这样很不孝吗？对不起，我给你们听。听啊。我爸就好吵的，怎么可能？谁会录下来？录下来做个纪念啊？怎样？不孝女，我笑啦，我是孝女。但我不知道我之前怎么睡觉的，我怎么睡得着的那么吵？
好き吉卡哇，我大好き啊，うさぎ啊，卡哇伊，卡哇伊ですね，可爱，我也觉得。